好消息，迷你世界更新了；坏消息 ，bug 又新增了。哎，搞怪天内你，天天都爱你。欢迎来到冰原城堡生存。新的一年，在此祝大家2024年万事顺利，一切心想事成。啊，最近啊，迷你不是又更新了吗？那我也来更新一下我的城堡生存。结果呢，我就发现一个新 bug 啊！现在不光是粘鼠版啊，就是那个连角的那个 bug， 还有一个就是音效自动变大。你们玩地图的时候有没有那种，就是你明明把音效设置成最小的呢，但是每一次一旦开了新的一关，它马上又给你变到最大了。这个 bug 的话呢，在我玩恐怖地图的时候是尤其那个明显啊，我真的很服了。在此诚恳的想那个跟官方那个技术部说一下，你们下一次更新游戏之前，不如自己先看一下那个能不能玩好吗？你们是真的不玩这个游戏吗？啊，好吧，可能他们真的不玩吧。哎。而且这一次更新了的话呢，感觉就是那个修房子也特别麻烦，漏风，然后楼梯也不好修呢。就是我在纠结我2楼这个楼梯的时候啊，我真的想了很久该怎么去修。那这个房子模型的话呢，按照原本的风格应该是那种暗黑小女巫住的，但是就是因为迷你这个 bug 啊，然后加上这些就是反正修的也不是让我很满意，再加上它现在问题那么多，可能这个生存的话呢，我后面会简单装修一下，那么冰原城堡生存就要到此结束了。后面的话呢，我可能会跟安娟2个继续去录制 MC 的生存，或者说我给大家玩一款新的游戏，名字叫饥荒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我新玩的那个饥荒吧，好吧。那因为我的解密地图啊，女鬼桥是已经完结了的，然后目前的话呢，没有打算就是继续去挑战玩恐怖地图呢哈，暂时没有啊。寒假的话呢，那就看大家呼声高不高了，如果呼声高的话呢，我可以玩一下其他的恐怖地图。好啦，这一次的话呢，把这里简单装修一下，那咱们就下一期就可能要再来个几期，这个就大结局呢啊。然后呢，你们如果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自己进来去修那些装甲什么的，反正我把东西都给你们收好了，你们可以自己进来翻一下。好啦，拜拜。